华泰集团38年专注大中型粮油成套设备，今天带您直击日处理800吨小麦的智能化制粉车间。整条面粉生产线采用行业领先的8层立体式设计，融合前沿制粉工艺与智能装备，兼顾超高产能、稳定出粉率与优质面粉品质。精准适配标准化、规模化的面粉生产需求，原粮入库即开启全程标准化作业。小麦经立桶仓在智能存储与科学配麦后，依次完成毛麦出清、深度清理及润麦预处理，彻底去除杂质，为后续研磨打下纯净基础。预处理后的净麦进入核心研磨工段。采用分层梯度碾磨与高方筛多级分级循环工艺，精准分离出麦芯、面粉、麸皮与胚芽。其中，清粉机作为高品质麦芯粉生产的核心设备，它对筛分后的麦芯进行深度提纯，提纯后的优质麦芯进入芯磨系统精致制粉，分离出的麸皮则进入后路皮磨系统进行2次碾磨，配合振动打麸机与刷麸机深度提粉，最大化提取残留面粉，大幅提升整体出粉率，降低生产损耗，生产线流量、产量、设备运行状态等数据实时汇集至集中控制室，依托智能控制系统，工作人员可对全线设备精准调控，实现全程可视化、智能化管理。整套800吨小麦制粉生产线采用8层立体式集成设计，各楼层功能分区明确，设备精准匹配。复杂的小麦制粉流程在垂直空间内高效协同，让制粉工序真正实现专业化、精细化、智能化落地。从项目规划设计、成套设备生产供给到现场安装调试、后期运维售后，华泰为您提供一站式、全链式服务。小麦面粉加工生产线选择华泰集团。